好，今天呢，我们学习心凉解表，药的方剂，银翘散。相对于这个三聚氖而言呢，银翘散呢，它属于心凉平剂，而三聚氖呢，它属于心凉清剂，所以银翘散呢，比三聚氖的这个功力呢要增强，治疗作用呢要增强。方面积液，我们首先了解一下它的歌诀，歌诀是连翘上主上焦额，竹叶金瓣齿薄荷，刚结芦根凉解法，清疏风热主无过。我们看它的组成有什么？组成是连翘、银花，银花就金银花，苦桔梗、薄荷、竹叶、生甘草、荆芥水、淡豆豉、油棒子、香尾根，尾根就是芦苇芦根。然后我们看它的用量呢是金银花30克，连翘30克。金银花、连翘呢作为君药用量比较大所以都是30克。然后桔梗18克，薄荷18克，竹叶12克，甘草15克，荆芥水12克，淡豆豉15克，油棒子18克。那以上药物呢，用捣药杵捣为散剂，每服18克每次服用18克。然后用香尾汤呢煎煮，当香气大出的时候呢，就可以及时服用千万不要过于煎煮因为本身它是治肺病的肺呢它是在上焦的，所以肺要去清如果你要是过于煎煮的话，则胃后入中焦矣什么意思？就是说你要过于煎煮的话，能把一些轻的一些成分给挥发了，剩下一些厚重的一些成分呢，它就转入中焦了而中焦呢属于脾胃，所以它这个治疗的方向就不对了所以这里要了解一下药散的功效呢，它是心凉透表，清热解毒也就是说它既能疏散表邪又能清理热清解热毒。它主治呢温病初期，发热无汗，或者是有汗不畅微恶风寒，头痛、口渴、咳嗽咽痛、舌尖红，苔薄白或者是薄黄，脉浮数苔薄白或者薄黄呢，说明它已经就是由寒化热或者是寒热在动态变化中这种表现。银翘散的方剂首先是温病初期的时候呢，它首先是侵犯了胃风肺就是咱们皮肤最表面的这个地方侵犯了胃风以后呢，胃气被郁恶了，然后导致开合，皮肤的开合是湿所以会产生发热，然后微恶风寒这种情况有无汗或者是有汗不畅因为皮肤开合是湿以后呢，毛孔失去了这个正常的调节能力，所以它会没有汗，或者是有汗它也排出不畅。另外肺呢这个脏器呢它位置比较高，上焦，而且它首当其冲呢会遭受这种邪气的干扰所以如果邪气首先侵犯了肺以后呢，肺的宣降功能会失常，引起咳嗽另外风热波及气血用结成毒，热毒呢又再次侵犯肺系引起咽喉红肿疼痛然后热邪呢还会伤津液导致口渴舌尖红，舌苔薄白或者是微黄的，还有脉浮数均为这个表证温病初期的这些症状所以治疗的时候呢，要用心凉透表，清热解毒就是它既要把这个表邪透散
又要把这个里热呢清洁防止表邪入里化热，以及原来的里边的一些郁热呢继续就是郁热继续加重方中呢重用金银花、连翘作为君药是因为这两个药呢它气味芳香芳香有辟秽的作用，它们既能疏散风热，又能清热解毒辟秽化浊所以在头上表邪的同时呢，又兼顾了这个防止温热病邪呢用积成毒这种特点，所以重用为君药。薄荷、牛蒡子呢，这两味药是辛凉的辛凉药物，主要可以疏散风热、清理头目，还可以解毒益阳。而金芥髓和淡豆豉呢，它是属于辛温解表药这块加上这两个辛温解表药呢，它比较温和它辛而不烈，温而不燥。它俩加到这个辛凉解表药的方剂中呢，可以增强辛嗓透表的力量是属于去性取用之法以上4个药为成药。另外芦根、竹叶它们可以清热生津而桔梗呢开宣肺气，止渴利阳为佐使药。甘草呢调和药性护胃安中又能结合桔梗呢利阳止渴也是一种佐使药银翘嗓中所用的药物呢，大部分是清的药物，比如说银花啦、连翘啦、薄荷这些药物都是属于清的药物所以在煎煮的时候呢，要强调香气大出即刻服用千万不要过于煎煮这个也体现了这个补通治上焦如玉、非清莫举的用药原则。这个银翘嗓的配伍特点呢，首先第一个，它是辛凉解表药中加入一些辛温解表药，比如说加了金芥髓和淡豆豉既能增强透散作用，又不违背这个辛凉的这个宗旨另外呢，一个特点呢是这个疏散表邪和清热解毒的力量两个相结合既能疏散外边的风热，又能清里边的热毒这是里外兼顾的加减配伍就是如果这个患者就是渴盛的就是非常口渴的说明他热盛伤津比较严重，可以加天花粉生津止渴。咽喉肿痛比较严重的，可以加马勃旋生清热解毒利阳消肿。出血的说明热伤血络，去掉金芥髓和淡豆豉，加白毛根、侧柏烫、栀子烫用于凉血止血现在应用的银翘嗓可以用于急性发热性疾病的初期阶段，比如说感冒、流行性感冒、急性扁桃体上呼吸道感染、肺炎、麻疹等等这些一些现代西医一些疾病的就是属于温病初期邪郁肺胃的这种病症。要注意的是外感风寒的或者是湿热病初期的要禁用因为这个方子整体它是寒性需要禁用。这个方子呢不能久煎那今天这个银翘嗓呢讲的比较多这个银翘嗓还是很著名的一个方剂大家如果喜欢的话，喜欢我讲的这个视频的话，可以关注我点赞、收藏、评论私信我的话，我可以有免费的这个中医药干货